他妈看戏都能挨打，你知道不？我操！这优化其实还可以。我操！离远一点！你妈的，太可怕了！我是看戏的，千万不要来打我。什么东西啊？谢据点，逍遥占领18秒，个人贡献，我他妈还有个人贡献啊！我个人贡献都拿，我他妈连 PVP 装备都没有。还得送辅吗？送辅能高分吗？我操！这他妈这个技能乱轰啊！我操！让我下去开一个什么斗剑纵横？哦，我操！按摩出来，纯按摩出来！我操！还是按个刀剑纵横，我都按不出来。妈的妈！那中间那是人能活下来的地方吗？哦呦哇，操！放了一个刀剑纵横，我没了。太厉害了！法力大。逍遥距离。18个贡献，我他妈！这他妈怎么打呀？我操！这他妈竟然没人权呢！这个切个雷，这个雷搞个神剑御雷人女先。这个雷搞个神剑御雷人女。剑御雷人女，无尽。哎呦，这他妈！黄天威，你天威个屁呀！这没有团不行啊！我操，我没进团，一个团没有。这打得太激烈了，太过激烈了。但是不屏蔽是能打的，不屏蔽是绝对能打的，不屏蔽是绝对可以打的。200v200的优化，出奇的，好像还可以的样子。这你妈，这个人也太多了！虽然我只有20人，但是我仍然觉得他的优化还可以。哟，你妈呀！纯牺牲品，按技能什么都按不出来，什么都按不出来，我操！我想当一个看客，结果他跟我说，我的妈，这个特效，不是逍遥的在哪？逍遥的人呢？这边都是逍遥的吗？啊，在这边。怎么就被晕了？10分了，能不能混到500分？还有23分钟。
我就不应该开这个300人，开这个300人太卡了，开这个300人实在太卡了，我的妈！没进团，没进团也卡。没进团没有奶吗？可能也是一个。放不出来呀、什么技能都放不出来，搞少一点，搞少一点。这一下这个80吧。什么技能都放不出来，真的。我的妈！刚过去就没了，我操！求求了，求求了，让我分2分！我想开个神剑遇了一个女人。没放完，没放完。没有 PVP 装备啊！哎呦妈，用的 PVE 了。开80人就稳30-40分。回分呢，这个是。3个据点呗。我操，没分儿啊！应该去其他的据点，我去看一眼。就等于说这个玩法就是争据点呗，啊，就是争据点，特别特别简单一个玩法。
复活点就变成这里了。哦，这里也是有复活点的。哎呀！根本我他妈打不到500分，我根本打不到500分，500分有点太难了，算了，就这样吧。放完就死。太激烈了，这实在太激烈了。哎呦，我的哎呀！我的妈！根本就没有操作空间，没有弹，没有操作空间呢。放完就没了。又出来一个。花海被占了吗？啊，他们主攻花海一个。这有，有，错了。
这怎么还有人这么玩啊？可恶啊！妈的，被踢下来了！妈战地记者。换一个地方。人力搜，我在这儿。哪边是我们的人啊！我操！那你妈太离谱了！一下都没放出来！啊你妈！混蛋！别打我！雷龙，哎呦，我就想偷个人而已。太离谱了，人太多了。
放完了，我操，完整的放完了一个神剑鱼雷真诀。太吓人了！这是我头一个玩到的，就是不是名字大战的团战啊。虽然说画质拉得很低，是吧？还能玩的那种程度。这不屏蔽还能玩，属于能玩的一个程度。这属于那种我还能玩的程度，你知道。没混到500分呢，我操！500分都混不上，没有团不行，你这必须打这个玩意儿必须要加团，必须要进团，没有团是绝对不行的。没打到，一个没打到。在大团里面站着还是比较容易混的，在大团里面站着你不进团也比较容易混，对吧？你不下团的话，你不知道你自己团的位置，你不知道自己人的位置在哪边，你很容易就一头就扎进对面里面。我的妈呀！怎么这样啊？真的还行，能玩。你稍微把特效关一关，我觉得我这个电脑我就可以玩了。
366，还剩1分钟，感觉来不及了。哎呦我操！我他妈直接就分满了，我都不知道咋回事儿！我操，他妈空的一动都动不了。什么东西？硬盘分也是可以混满的。谁呀？为什么要选中我啊？有毛病啊！21秒。最后再来放一个神剑一雷真女。个人奖励5星命来天柱石。死了也好，死了也好。好了，别打了，别打了。